个周末就是新年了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新年之前最有可能不小心吃多吃撑了，所以趁现在快点去买这3种可以帮助消化的饮料，来以防万一吧。第一种是大家不陌生的万寿无疆的姜，姜可以帮助我们消化之余，又可以帮助我们吸收营养。饭前来点姜茶，让我们如果不小心吃多了，也有一个 backup。第二种就是含有益酸菌们的醋酸饮料，除了之前很流行的孔布茶，还有苹果醋酸和山楂醋茶都是不错的选择哦，又好喝，卡路里又低，还有其他的健康益处。第三种就是人类最古老的健康茶饮之一的洋甘菊茶，除了可以帮助我们消化之外，也可以让我们放松和改善睡眠。之前工作压力那么大，新年就好好的放松，和家人们团聚吧。新年饮食重点还有1、2、3小技巧，点击链接看完整视频。我是素怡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